咱们今天呢，开始咱们今天的正式课程。那么今天学习的这张作品呢，还是田世光的啊，还是田世光的作品。那么田世光的这一幅呢，是一幅工笔画作品，那么咱们把它改成墨骨啊，因为这一幅作品啊，我特别喜欢啊，这个意境啊，这个构图以及这个意境表现的都非常的好。好，同样呢，我们首先来分析一下画面的构图，好不好？首先来分析构图。那么首先这只鸟呢，是站在了咱们的几个，通常一幅画里边有4个中心点就是咱们的这个9宫格里边这个十字交叉的4个点。那么这4个点呢，通常是画重要的东西的那么这个小鸟是在左边的那个中心点，对吧？最重要的一个点十字交叉的1/3处的这个点点位，小鸟就是在这一块大致在这一块。同时这个枝子，你看看这个芦苇枝出枝的大致也是1/3这个位置，对不对？它几乎是从下方1/3线到了上方1/3线，那么垂落下来所以注意。那么这根伸上去的，它同样也几乎是在这个1/3线这条线上。那么这2根线还有下面的这些线来分割这个画面是怎么分割的？我们要学习，对不对？从哪出到哪去从哪出到哪去？放个白纸所以我们要注意这个要注意这个。然后花呢，正好是从那个中间如果把它们看成一个兰草的话，那相当于一个兰花的构图了3笔式的这种构图，是不是对吧？一根芦苇是这样的，一根芦苇是这样的，那个花呢又是这样的这样出来是不是接近于这种构图？然后下方这小叶子还有一只小的芦苇从这边穿过去，所以这个兰花构图非常的。其实用途非常的广泛它这个3笔式的这种在画面当中你放大了，它能成为一种构图方式，缩小了呢，它又能成为什么？成为兰花的这种构图，对吧？这种出枝特点。好，今天不一定能画完画多少算多少。那么下面呢，我们开始那么我们首先开始呢，从月季花，这画的是月季花中间。那么月季花是在纸的1/3线上方一点点，也是中线偏下一点点。你把你的纸拿出来你看看你的纸的中线，我的纸的中线大致在这一块偏下一点点的一个位置偏下一点点，中间呢偏下一点的一个位置就是这个花那么花的位置大概是在这儿，它正好是在中间，是在这个格子的中间部分我们先从这个花蒂这一块开始画，然后叶子，然后再来加芦苇这张画呢，其实相比之前的这个墨骨呢，稍稍简单一些内容少一些，对不对相比之前的，它其实内容简单一些要。好，那么我们先从这个中间的部分开始从花的部分开始。拿出大家如果有吉祥颜料的同学拿出这个吉祥颜料，要用到吉祥颜料，好不好？因为这个什么其他颜料那个杂质太多了拿吉祥颜料出来。首先我们要用到这个3绿这个叫花白绿，用到花白绿来画这个花托的部分。你可以挑一只小白云小白云，或者是中白云都可以类似于小白云、中白云这样的笔。花白绿，花白绿呢，稍微再加一点点加一点这个土黄，别加多了加一点不让它显得太绿了不然花白绿它和3绿颜色还不一样它比3绿的颜色要亮一些，所以加一点点这个土黄进来
好，现在这个颜色我感觉可以了，感觉可以了。然后呢，它这个上面呢还有一些这个深红色的，对吧？花托上面比较深的这个红色要用到胭脂又要用到这个胭脂色。我们呢再来调一点胭脂过来，准备另外一支，准备一支小一点的毛笔小一点的毛笔。今天不知道能不能画完有可能画不完，因为这只小鸟还是比较精细的这只小鸟非常的精细。你要画的粗糙，它是能画完；你要想画的精细，那有可能画不完。这纸我那儿没有链接没上，你可以用我2号链接的熟宣纸那个熟宣就可以。我平时裱板子的都是用的这个熟宣今天因为时间没来得及就没有裱板。因为熟宣纸其实它比卡纸要好用一些熟宣纸比这种卡纸其实要好用一些，而且经济实惠。这个胭脂稍稍加一点这个黑色加一点黑色进来不要弄脏了，颜色千万别脏了好，大致是这样的一个颜色。那么我们从这个花托部分那么再看一下位置1/3线偏上一些，或者是中线偏下一点的一个位置然后我们画这个花托。我大致找好位置了，就是在这儿就是在这儿。先试试颜色先画2笔试试这个颜色怎么样稍微放大一点吧，放大一点如果有的同学如果是白纸的话，你这个颜色千万呢就不要太鲜艳过于鲜亮了。白纸呢这个颜色太鲜亮了，它特别跳跃，明白吧？这种带点底色的纸它好一些那么这个花托，我先从画的中间这一部分，我们再把这个红色可以这样撞进去撞进去，撞在这个尖儿的地方，看到没有？撞在尖儿的地方不要来回搅和好多同学画蘑菇喜欢来回的2个颜色这么搅来搅去，最后搅平了，是不是？这么就搅平了这个颜色。那么它这个花托的颜色，这个红还是比较重的。你也可以选择另外一种方式，就是接色的方式就是老师说的有一种方法叫接色法嘛，对吧？那么先用这个红色画这个尖儿的地方，画完之后再用这个3绿色调好了3绿色，快速的给它接起来快速的接起来。那么这其实是工笔画的一种接染的方法，对吧？一种接染法2种方式呢都是可以都可以的。好，上方的这个花托同样你也可以选择这种方式都可以这边还有一个小的注意有的地方可以点一点可以点一点。那么底下有一个小的，那么小的呢是红色为主一些红色为主一点。那么原图也都发给大家了，对吧？原图也都发给大家了，大家可以对照着原图看一下，对照原图看一下。我用的是仿古的浅仿古的这个纸，大家可以对照原图看有新来的朋友你可以点击老师头像加关注，进入到群里边，那么咱们会发这个上课信息以及这个作品信息。好，上面这个，同时你要注意这个花的大小要注意花的大小，可千万别画的太大可千万别画的太大。拿个颜料管给大家比着吧，
害怕大家给画大了啊。它其实没多大，看到没有？那么接色的话，你看看它其实颜色呢也比较浅。那么你接完之后，你再点一点这个3绿进来啊，把3绿啊再往里点一些啊，那么它又会重新颜色重新饱满起来啊，否则不大饱满。流出啊这种水线，看到没有？这水线呢是要流出来一点点啊，流出来一点。哎，然后呢，再来把华佗它的一个形状给它确定下来，给它画下来。同样啊，多点一点颜色进去，多点一点。稍微接一接啊，稍微接一下。然后把这个枝子中锋用笔，行笔慢一点。哎，行笔慢一点啊，行笔慢一点。它大致画在哪？指着1/3线这个地方，看到没有？大致啊，在1/3线这一块。所以你画的时候，哎，大致呢给它画在这个1/3线的地方，就是这个纵线啊，纵线，1/3处这一块就可以了，啊，就可以。然后用这个红色啊，可以稍稍呢撞一点颜色进来，从边缘处啊撞一点颜色进来，它不就好看了吗？对不对啊？这就好看了啊。然后把叶子，我们顺梢啊，把叶子也给画一下啊。哎，或者画完花再说吧。我们先画花吧，啊，你完整的来啊，完整的来，啊，东一下西一下，给大家给整懵了，看到没有？那么这是一个撞色啊、接色的一个方法的运用啊。比如说这个，如果你感觉这个尖儿的地方不够红啊，现在可以继续调一个红啊，把这个我调一点朱砂进来啊，然后继续啊，把这些地方可以再增加颜色啊，再撞入进来。趁着没干的时候可以这样操作啊，如果干了你就不要这样画了，干了就别动了。稍稍补几笔，那么把它的这种体积感啊给它增加出来。哎，体积感给它加出来啊，就是这么一个感觉。好，现在我们调色来画这个花。那么这个花用到还是咱们说的撞色的方式啊，撞色的方式。花的颜色啊，我们就不要画的这么深了啊。同样啊，就是老师没放音乐嘛，没有放音乐啊，老师不会放音乐。哎，我们来撞色，来调白啊，调一个太白。那么调白呀，大家一定要注意啊，好多同学这个白呀调不好，每次调完这个白都是特别要么浓了，要么淡了，要调成牛奶状啊，调成这种牛奶状。你看老师啊，这回看仔细了。那么我是挤一点，看到没有？挤一点颜色啊，挤一点这个白色，然后再倒点清水。你看看，我再用另外一个小碟啊，接了这么多清水啊，看到没有？用一支白色的白云笔，啊，就平时画花用的啊，搅和开。那么现在你看看，这不就是一种，看到没有？特别稀啊，特别稀的这种
奶状。首先要调到这种啊，因为你想给它加厚实好加，对不对？一旦浅了就不好弄了啊，一旦一开始画厚了，但是我们需要浅的，那就不好弄了，对不对啊？做加法简单啊，做减法就比较难啊，所以呢，我们首先不要调得太浓，就是这种状态，你看到没有啊？看到稀稀拉拉的这种状态，明白吧？大家明白了吧？啊，好多同学啊调不好。另外再准备一支笔，准备一支笔啊。可以怎么样啊？可以就还用这支小号的啊，小号的笔吧。调一点这种大红色啊，类似于这个朱砂色啊，朱砂，然后加曙红啊，朱砂加曙红的这么个颜色，好吧？大家还是用这2个颜色啊，朱砂加这个曙红的颜色的感觉啊，也可以。我用的如果是吉祥颜料的同学，哎呦，如果是吉祥颜料啊，咱们就用这2个色，看看。那么老师用的是这个啊，这个就偏大红的这种感觉啊，偏大红的感觉。其实就是偏朱砂啊，偏比朱砂稍微红一点。这个呢其实就偏朱砂的颜色啊，这个是纯正偏朱砂的一个颜色。好，就调出这么一个感觉啊，然后加一点这个小胭脂呢，这是小胭脂，这有点玫瑰红的感觉，加一块，大致调出一种曙红的一个颜色啊，是一种曙红的一个颜色，看到没有？大致调出这种感觉啊，看碟子边缘的这个颜色是偏曙红的一个颜色啊。哎，我们把它调出这个颜色来就可以了。干净的白云笔，我这个那不挺干净的吗？你看看，这个是画花专用啊，画花专用的啊。好了，那么这朵花啊，其实可以先铺红色，然后再撞白色也可以啊。那么我们先铺白色啊，再撞红色呢也可以。好，调好之后，我们要不就先铺红色吧。那么铺红色一定不要太深啊，一定不用太深，也是调的比较稀一点啊，调的比较稀一些啊。颜色大家切记啊，一开始调太浓，切记调的太浓，淡了我们可以加，浓了就不好加了啊。好，那么我们用这个红色啊，我把颜料放这儿啊，大家做个参照。我们来画这个花头啊，花瓣。那么花瓣呢，我们首先画这个上方这一片啊，画上方这一片。首先画它的一个背面，因为它的正面是白色的啊，正面是白色的啊，起笔的地方大概是在这个中间啊，延伸上去这一块。你看颜色呢偏浅一些，一开始偏浅一些，我们只需要把深的地方单独给它加重啊，加重。那么浅的地方我们是需要给它留出来的啊。首先，那么这样快速的画出它的一个形状来，快速的画出形状啊。我用的颜料就在我的小黄车里有吗？我忘了小黄车里有没有了啊？是不是忘放了？橱窗里好像有啊，橱窗里好像有，小黄车是不是忘放了？不记得了。我就光想着，今天有人问我要纸，我光想着放了点纸。先不管里边的这些褶子啊，先不管它这个褶子，你先别管。啊，先别管。这有个小褶子，你可以留一个水线啊，单独给它画出来。那么重的地方，比如里边颜色比较重，
那么我在笔尖呢再蘸了颜色往里边继续点，你就给它点进来这块呢颜色让它多积一会儿你看看它目前就是比较重。那么花头部分对吧，需要白，花头部分需要白，你看看哪需要白这一块需要白。点白进去要注意，不要来回搅和，也不要蘸的太多。有的同学笔里边蘸的特别饱满，往那一放，咵一下全白色全冲下来了，那就不行。看老师，我蘸的不多我想让它哪白我就点在哪儿，对吧？想让它哪白呢，我就点在哪儿。那么它不会乱淌不然的话淌的到处都是的。你看轻轻的笔尖，是不是？它只会往外淌一点点。那么中间这个褶子的地方我想让它来一点，那我沿着这个褶子的感觉，我再点一点。不要去搅和里边的东西千万别去搅和它。上面可以稍稍来一点点那么这样画出来，它的颜色它是有深有浅的这么一个变化，明白吧？然后把这个白色的毛笔稍稍的给它刮干一点给它刮干一点。刮干一点之后，我们用这个笔尖轻轻的来调整来调整，在上面轻轻的游走，调整一下。然后旁边准备个卫生纸准备个纸巾。那么下次你再去调色之前呢，你先洗一洗，把这个笔上的红色部分给洗干净了再到白色碟子里边去调，别给整脏了，不然整个碟子成了一个粉色了。有的同学最后画着画着，这个花全粉了，平了一板色，就是因为呢，来来回回，毛笔把碟子里的颜料全部给整的颜色都整平了，对不对？就是这个道理。比如花头部分，我还想让它再白一些，那么继续点嘛，继续点嘛。好，就是这样一个感觉，看到没有？是不是？就是这样一个感觉。那么这一片这一片呢就差不多了，对吧？这一片就差不多了。那么这一面呢，它是一个翻过来，有这种翻转，你要注意别画过去了那么是白色，那么这个白色其实可以稍稍厚一些稍微浓一点，就是这个白可以稍微调的浓一点。先给它画出来，我再多点一些那么它是还在这个形状之内不会乱跑。那么这个水线你一开始呢可以留的大一点害怕碰到就留的大一点没关系那么由于咱们这是墨骨，对吧？不是工笔咱们要画墨骨给它改成墨骨。它是勾了线的咱没有线，那怎么办呢？同样我用这个红色换回刚才的小号的毛笔，教的还不错吧？是不是每一步的要点讲的非常清晰好，换回小号的毛笔，笔尖的地方，外轮廓的地方，轻轻的带一点，看到没有？轻轻的扫一点颜色进去，那么它肯定会与白色的地方接壤会撞进去会融入进去。融入进去不就正好形成了咱们要的这个边了吗？这个红边对吧？它就有了。其实间接性的再换一个地方，再点底下再换一个地方，再点一点进去那么我再把白再往里撞一撞，把这个红色挤到边缘处挤到边缘处。那么它干了之后会形成一个红色的边明白这个意思吧？就比较微妙比较微妙。所以这个大家注意，大家好多同学在画的时候就是不是特别的能够把握好不是特别的能够把握好这种微妙的变化有的同学画着画着最后全是一板色全平了。那么你现在你看
老师在里边的白色、红色之间是很自然的一个过渡，对不对？我没有把它搅和到一起啊，你搅和多了，它就变成粉色了，是不是？它没有明显的这种深的、浅的这种区分了啊，要注意。学会了吗？哎，学会了吗？不难吧？你看旁边老师稍稍撞了一点红色进去，那么它会在边缘处啊，它是能够看得见的，因为咱们没勾线嘛。你看上面也是稍稍有一点，对吧？那么它的这个边缘感啊，你就能看到，能不难吗？慢慢学，慢慢学啊，慢慢学，好吧？所以说啊，这个回放是非常有必要的呀。那么这个知识，对吧？越是真正的这种知识，那么它肯定是有难度的嘛。没有难度，不人人都学会了啊。所以这就是咱们课程回放的一个必要性。咱们课程它是具有一定难度啊，具有一定难度，而且这个里边包含的技法是非常多的啊，各种各样的技巧啊。这就是你们之前啊，很多同学在机构里边花大价钱啊，大几千买的课程里边啊。那么这些技法都不一定全啊，不一定全，老师都不一定教了出来这么多，明白吧？真不骗你们啊！你看，也就是能碰上我了，你们一个人能教这么多花样。好，那么这个我是先染了这个白色啊，先染了个白色。那么顺便把这边啊，把这边这个白色也染一下。那谁能一个人教这么多花样，对不对？原作在粉丝群里啊，在粉丝群里边。好，那么这个花瓣啊，先也是用这个白色，给它染出来啊，给它画出来啊。白色你就积在那儿啊，别动它。就积在那儿，水汪汪的，让它汪在那儿啊，看到吗？是不是啊？这样汪在那儿，然后呢，我们继续用这个调好了这个画花瓣的这个颜色，换大号的毛笔来画这一半。那么这一半，它到这儿又有一个转折啊。那么这个转折相接的这一块啊，你可以用一个小一点的毛笔，毛笔有点大，这一块比较深，这个翻转的这个瓣比较颜色比较重一些。多积一点颜色在里边，多积一点颜色在里边。看着啊，你看这种上色的方法呀非常重要啊，特别是喜欢画工笔的同学，这都可以学啊。你学会老师这种墨骨法设色，对于画工笔很有帮助啊。很多工笔画你以为都是3繁9染那么染的吗？不是的啊，根本就不是的，不是所有的画都需要3繁9染啊。有些它就是这种墨骨的这种染法，它反而效果比你3繁9染的要来的自然啊，要来的自然还快。因为有时候染的技术啊，你如果达不到，你这种理解能力啊，你对于这种
美的感受力啊，如果达不到啊，它染出来会非常的刻板、呆板，很假，明白吧？那么这种墨骨法呢，它是比较自然的一种方式，但是你得掌握好啊这些技巧，这些要领啊都得掌握住了，它才能够对你这个有帮助啊。好，要小心一些，要小心一些。这个水线你可以首先可以稍微留大一点，没关系啊。到后面我们进行一个填补都可以。你千万不要碰到了啊，因为碰到之后你不会处理，对吧？让老师碰到了，老师能给他处理好啊。你们碰到了，有时候处理不好。好了，哎，这个画，那么这就是其实是一种染色的方式了。你看，老师其实是一种平涂的方式，涂的就比较均匀啊，涂的比较均匀。然后再往里边重的地方继续点重色啊，这红的地方嘛，需要加重的地方啊，该点点。那么这个颜色，你看它非常的温润啊，非常温润，很和谐，这至关重要啊，至关重要。千万不要太粗鲁的，直接给它弄得很重。你看，加重这些地方，加重，加重。好，中间部分是要白，对吧？那么其实它已经有了这种深浅关系了。我这白色一加呀，那就更明显啊。白色不要歘一下加太多，这样我是能控制的。我需要哪有它哪就白，你看到没有？需要哪有哪就白。好，笔尖拿这个纸啊，你看擦一下啊，然后再蘸白色。那么这头上啊，稍微再白色稍微要浓一点，再轻轻的点入进去。因为你点进去之后，白色会往里边流淌啊，它慢慢就变浅了嘛。你看它一直在游走啊，在里边游走，对不对？啊，什么是墨骨画？你们之前学的墨骨画都那个技法啊，你跟老师这个比一比，是不是啊？你在别的地方哪能学到这么精致的画法？根本学不来啊！因为我画墨骨画了10多年了，这里边的这个技法拿捏的是非常的到位了，已经。反过来啊，这个时候这边呢稍稍要干一些了啊，可以用这个红色的来轻轻的这么点啊，再把有些地方啊再加重一些。你看看，老师让你不要画这个褶皱，对不对？现在我用这个红色，把这个褶皱的地方再点啊，再用红色来点。那么这个褶皱感是不是出来了？哎，里边的凹凸感、褶皱感就出来了，是不是有翻转了？就有翻转的感觉了，对不对？是不是啊？那么这个技法并不是你看一遍就能会，对吧？那不可能看一遍就能会啊，不是神人啊，不是神人，对吧？老师都画了多长时间了啊？学了10来年了，光是工笔，光这个墨骨我就学了10来年，不说别的，其他的。写意学的时间呢就更长一些。好，再来下面一片呢，下面一片。买，赶紧买啊！
这会儿买到了啊，是大家赚到了，以后这个价格就不一定能买到了，有自己体会啊。因为这是老师头一回在这个上面开课，价格呢也是比较低啊，比较低，就是为了多交朋友嘛。因为老师的粉丝也少啊，没有别的老师粉丝多。因为我之前一直是处于这种幕后啊，站在你们课程后面的男人。老师是一个站在你们课程后边的男人啊，是做研发的啊，专门做研发的。只是偶尔这个飞行走兽了，是吧？其他老师觉得难上不就没老师能上了，那么我才接的啊，接了这一部分的课。好，那么这个同样如此啊，同样如此啊，稍微变了一点啊，稍微跟它有一点出入，这个花瓣画的，主要花托的位置啊，画的跟它有一点出入，没关系，这都是小事。那么我点这个红色的时候，注意看，点这个红色的时候，我其实已经点出了这种褶皱的感觉，是不是有褶皱翻转的感觉了？你看看啊，画工笔的有喜欢画工笔的同学啊，这个课你一定要注意了啊。这设色方法非常的重要。这已经有褶皱的感觉了，对吧？你这白色稍微一加呀，这个就更明显。你看白色我稍稍点一点进去，效果就更明显了，就一步到位了嘛。还需要你来来回回三繁九染干嘛呢？比如如果是画工笔怎么办呢？我完全可以等这个红色干了之后，我从尖儿的地方再开始染这个白色，你都看不出来我是通过这种方法，最后你看成品，你还以为我是三繁九染染出来的，明白吧？这块就刚才讲话去了啊，搅和的多了一点，那它这个颜色呢，你就不要动它了，等它稍稍干一会儿啊，再把这个白色再撞入进去。等它稍干一点点，边上你先可以再撞一点白进来啊，撞一点白进来。这边也是啊，可以稍稍撞一点进去。好，这一片啊，不要动了，暂时不要动了啊。好，买课了，谢谢啊。每周是有固定的时间的啊，到了飞行走兽呢，一般是在周末啊，周末。好，那么这一块的这个白色我们还没有处理，对不对？同样要像这样的啊，处理一下。刻意等了一会儿啊，等了一会儿呢，这个白色啊，就因为积的比较多啊，它积的时间长了，它就显得白，明白吧？然后现在你再过来把多余的稍微稀一点啊，否则颜色撞不进去。边缘地方，你看两头一掐，两头一掐就可以了。这边也是啊，那么把这个白色啊稍微吸一吸，不然干了之后会特别的白啊，特别白。它已经吸收了很多白色了啊，现在已经很白了。中间部分啊，同样用一支小号的这个毛笔啊，颜色少一点，这个红啊要少一点，不要太多了，太多刷一下又变红了，对吧？
哎，中间一掐，不掐两头了，掐中间这一片，明白吧？好，继续来啊，继续，再染中间这个岔开的这个瓣啊，中间这个瓣，同样我们先用这个白色啊，先用红色。啊，顺手就直接用这个红色了啊，找好它的一个花瓣的位置，花瓣的位置它在几乎在这两瓣的中间部分啊，伸出去一点，伸出去一点。两瓣啊，你也可以采取留一点水线的方式也可以啊，咱们都试一试啊，都试一试。画画是非常灵活的啊，千万不要太死板。那么老师教课呢也是非常灵活的，有时候这种技法呢就来回的带大家转换着使用啊，不会说一个技法一直用啊，是不会的。让大家主要是要带着大家领会这些技法的它的一个道理啊，它的一个原理是什么？你明白了它的原理之后，你怎么用都是啊，都可以，对吧？好多同学搞不清楚这个原理，你只有明白了原理之后，你才不会懵啊，不会懵，你才不会。有的同学就咱们平时画画都是跟着老师画就会画，自己画就不会画，为什么？就是没有搞清楚这些原理啊。搞清楚之后，像老师这样啊，一分析画之前，首先一分析。技法啊，大概要用了什么技法？哎，哪个地方是这个技法，哪个地方另外一个技法啊？一分析，分析完了啊，它的一个要点是什么，就可以自己来了嘛。你看，这是一点这个水线的感觉啊，这花瓣的这个水线的感觉又出来了，它的褶皱的感觉是吧？你看中间的地方，我再点一点白啊，这边点在边上，那么中间就掐出了一条红色的线啊，这种它就有了啊这种水线感。底下加重一些啊，边缘再来一点，那么中间呢，让它鼓出来。那么这个地方我选择再来一点啊，再来一点点，别多，别过了。哎，中间呢，它这条红线就流出来了，就挤出来了啊，明白吧？它就给挤出来了啊，就不用勾了，不然的话你还得勾中间的这一条线，对不对？这样它就特别舒服啊。干了之后呢，它就很温润。你看这边干了之后很润吧？那这边干了之后也是一样的效果啊，会非常的好。然后把这个花瓣给它补齐。这是月季花。哎，白色一加，好，又出来了。那么它其实它这里边这个花瓣呢，其实我觉得画的不好看啊。这有一片画的形状，我感觉画的不好看，啊，这个太有点呆板，稍稍给它改一改啊，稍稍改一改。这块这几个转折像是一个写了一个 M 一样啊，不好看。就太平均了啊，转的太平均了那一块，我们稍稍改一下啊，先用白色，不自然，有一点不自然，画的刻意了一点啊。那么它其实是花瓣，它是想画花瓣的这种褶子啊，这种褶子比较多。你先呢用这个白色啊，先呢
大概画出这么个感觉来就可以啊，大概画出这么个感觉来。他画的有点太高了，我是觉得啊，太高了。然后用一个小号的笔吧，这回啊要用个小号的啊。里边稍微填一下啊。这要用小号的毛笔啊，小号的毛笔，它是有个这种翻转的感觉，明白吧？我稍微给它改一改，咱们把它改一个弧度出来啊，改一个弧度出来。改一点弧度出来，那么这个啊比较感觉比较像一个花瓣啊，不然的话不太像一个花瓣。尖儿稍稍带个尖儿，对吧？好，那么下面呢，我们再把这个里边啊也要稍稍撞一点点这个白色啊，稍稍撞一点点白色，从边缘的地方点进去。虽然面积很小，但你也得有变化啊，有变化啊，点一点点就行了，别点多了啊，点一点就可以了。好，那么到这边啊，它有这个小花瓣，小花瓣呢就是直接啊用红色，注意啊要带一点这种写意的这种笔法在里边。小花瓣呢它比较灵活啊，所以呢你不能是描出它的一个这个形啊，光描出一个外形没用啊，我们稍稍要灵活一点。这边这个花瓣啊，鼓出来的，它两片呢，它是卷一块了啊，没有打开的感觉。这个月季花啊，寓意也挺好啊，月月长新，是吧？月季嘛，它花期比较长一些啊，月季花的花期非常的长。那么这些地方干了之后，需要用到花蕊啊，用花蕊呢稍稍的给它遮挡一下啊，稍微遮挡一下。然后注意啊，把这个白色吸走一点，吸走一点，我们撞一点这个红色进来，撞一点红色进来，从边上。撞一点红色进去，然后啊，再把白还给它，再点一点进去啊，再还给它，这个红边就有了，对不对？是吧？就有了啊。红色是曙红啊，曙红加这个胭脂啊，曙红加那个朱砂，曙红加朱砂。是不是？我看大家说什么啊？好，那么我们把这一块，底下这一块啊，还有一部分的这个花啊，还有一个小花瓣，比较小，因为它是一个背面啊，几乎是一个背面，把这个缺口给它补上。补上之后，再点一点白色进去啊，点一点白色进去，从边缘处啊，就不用管它了啊，就这样很简单，很自然。那么这个地方回过头来啊，回过头来，我看一看啊，没有干，
看干没有干。你如果继续要加什么颜色的时候，一定要看看它干没干啊。如果干了呢，尽量就不要轻举妄动啊。没有干的时候，想加是可以加的啊。这个地方我想需要它白一点，因为我要把这种凹陷的下去的这个褶子给它画出来。就使劲往这里边点，边上点。它就这个褶子是比较深的这个感觉就出来了，明白吧？明白这种画法了吧？这个已经干了啊，这个不能再画了，这个已经干了，看不太出来，对着光这么一看就能看出来干没干。好，这些地方还需要加颜色啊，没有干的时候呢，趁着没干的时候加颜色，再加重一些啊，否则干了之后呢，有点浅。好，那么这一朵小花啊，咱们就先画到这儿，了啊。这朵小花咱们就先画到这儿啊。好像画大了，还是画大了一点啊，加叶啊，这边加叶啊，还行，稍稍大了一点点啊，大一点就大一点吧。好，我们再往里边加叶子啊，再往这些旁边啊，把叶子给它加上啊，衬托一下。那么拿出刚才的调好的这个绿色啊，它的一个反叶啊，反叶呢是比较绿的啊，就是这边的一片叶子啊，这么翘起来，对吧？翘起来的，它还是用这个红色来画的啊，用红色来画的。叶柄，这么用笔要注意用笔啊，注意用笔，你看，然后趁着没干，加一个边儿啊，红边儿，然后再趁着现在小叶子给它加上。这个叶片呢比较圆啊，月季花的这个叶片呢，它偏圆一些啊，明白吧？它偏胖乎乎的、圆乎乎的这种感觉。同样啊，这个呢需要基色，同样也是需要基色啊。比如你画的时候，你可以有意识的怎么样？有意识的呢，就把这个中间的这个叶脉啊，主叶脉给它留出来。因为这个墨骨的画法有好多种，对吧？它有的呢是留这种水线啊，特别是大叶子啊，有时候它留叶脉啊，它是靠水线给它留出来的啊。那么小叶子呢，通常呢就是给它完全给盖住啊，比如说巨莲巨巢的那种呢，它就直接给盖住了，对吧？那么还有啊，现在好多人画这个墨骨呢，都是喜欢留出这个水线，留出叶脉、主叶脉啊，其实没有，其实可留可不留啊。像咱们直接给它糊住了吧。就告诉大家啊，现在的关于叶脉的这种画法是比较多的啊。如果是大的，比如非常大的这种叶片啊，咱们是可以留的啊。如果像不是特别大，咱们就没有这个必要。好了，同样把颜色我们往哪赶一赶啊？往这边赶一赶，赶在这个根部啊，根部比较重一些嘛，我们给它往里边赶一赶啊。那么干了之后啊，这块就会重一些，同
同时，这个颜色里边，我们还可以再，现在有一点太绿啊，这个3绿啊不够稳，稍稍加一点花青进去啊，稍微调一点花青，稍微调了一点花青啊，我们让这个颜色丰富一点啊，不然的话这个太单调了啊。那么这个尖儿的地方可以重一些啊，这一块点了一点花青进去啊，那么这个有了这个重颜色的一个加持，哎，它就会显得更好一些。否则有点飘，哎，稍微点一点啊，稍稍点一下就可以了啊。用的这个宣卡呀，用的是宣卡，不是捐卡，就是普通的这个宣纸的卡纸啊，不是捐卡。捐卡我特别想用捐卡，真的就是有点贵。我们还没买啊，等我回头买一买啊，买了下一幅，咱们争取用这个捐卡。捐卡画出来那效果更好啊，以老师的这个技术，那画出来更漂亮啊。捐卡它画出来，它能透着这个捐的这个纹理，你知道吧？那更漂亮。一般扇子啊，一般那个团扇，你看老师这个发的好多团扇的作品啊，都是用的那个绢本的团扇画的，那它就比较细腻一些。那个感觉又不一样啊，特别的古风啊，特别古风。好，来调这个花青啊，调花青啊。再来一个碟子啊，调一点重色，调一点重的这个叶片的颜色啊，要稍微调一点重的了。忘了买卷卡了，好想买卷卡的，老忘记啊。那么这个叶子的颜色呢，我们稍稍要，和这个颜色稍稍要融合一点啊。2个叶片的颜色，我们其实可以把这个多余的颜色，我借用一下，对吧？暂时借用一下，然后再调这个花青啊，调花青。那么这个我是当它就是花青了，它其实不叫花青，它其实叫个什么颜色啊？叫个美蓝啊，其实叫美蓝啊，其实就是吉祥的这个啊。我还有一盒是这种的啊，用这个吧。它其实叫美蓝啊，这么个颜色。这用了痛快一些，大一些格子。哎，就是美蓝呢。加水啊，不要太浓，加水。再加一点这个藤黄吧，让它绿一点啊。哎，其实没必要啊。其实我这有的是绿色，我为什么要去调它呢？真是这么多绿色啊，随便调一调，这个颜色都能出来。然后再加一点黑色。呀，到点了啊！谢谢大家啊！正好老师调颜色啊，你们看着。哎，调出一个比较深一些的这个绿啊，比较深一些的这个绿。你看这个度已经深了好几个度了，对吧？这个就差不多了啊，差不多了。差不多了啊，这个绿差不多。现在，哎呦，画1个小时了，画一朵花，哎呀，还以为能画了个7七8八，今天呢，看来也是2节课啊，也得2节课时间呢。用了吉祥颜料啊，用了吉祥的颜料。明天接着播，明天休息，后天播。明天休息，最近要多休息啊。
好，那么我们直接采用这种平涂的方法啊，平涂的方法。那么你可以稍微注意一点这种用笔的感觉啊，你可以把你学的写意画的这种用笔方式啊，用上一点也可以啊。小尖儿啊。好，知识点来了，那么一定要学会像这样的把颜色赶到一堆啊，赶到一个地方。你虽然赶过去了啊，它随着它一到干之前，它还会不断的往外流淌，还会流淌一点。那么正好啊，它流淌呢，这个面积呢就更好了啊。等它稍往这边流淌一点，干了之后呢，整个它是由深到浅就有了这个变化，明白吧？那么叶尖的地方啊，想追求一些变化的同学，你可以点一点什么赭石啊，可以点一点赭石，也可以等它干了之后再来点这个赭石，那么它就有一些这种干枯的呀、残破感呢，你可以稍微点一点点啊，别点多了啊。偶尔有些地方，你看边缘的地方啊，点一点点，对吧？就有一点变化啊，有一点变化。整体今天这个颜色啊是比较鲜的啊，用的有点鲜，鲜亮的啊。如果不喜欢这么鲜亮的颜色，你就往里加墨就好了，加墨就好了，加淡墨。这个月季花叶片的这种感觉画出来啊，叶片啊中间比较鼓，比较圆。好，再把颜色啊往这边两头重一些，看到没有？再把这头加重一点，再加重一点，是吧？那么干了之后，这个叶片它是有体积感，对吧？那么干了之后，叶片呢它是有体积感的啊，否则啊，画出来这个叶片它比较的平啊，比较平。继续啊，往这边，这还有一片啊，记住啊，这还有一片。那么这一片正好要衬托一下啊，衬托一下这个花瓣，要小心一些啊，要小心一些，画的时候要注意一点啊。那么这个是偏侧面一些的，所以呢，厚度上啊稍微薄一点啊，稍薄一些没关系。稍薄一点。那么这个重色集中在哪儿呢？集中在它的一个上方啊，上方前端啊和上方。哎呀，不错吧？分几类售卖啊？一开始没想那么多啊，一开始，哎呀，不说了嘛，跟风跟的啊，一开始没想这些事儿，赶鸭子上架啊。多看看，你多看看，肯定能画好啊。不看，你想指望一张画啊画好，肯定不可能啊！我画了多少张画，你才画多少张画，对不对？我废纸没到3000，我废纸也差不多快到1000了啊。来讲废纸3000，我没1000，我也得有个3000，没有3000也得有个1000了啊。
上去小花骨朵，这边还有个小花骨朵啊，两个小花骨朵，把这个。那么同样，这个能不能有些地方也要强调一下？比如转的地方啊，重一些，对吧？那么我多点2笔啊，头上重一点，多点2笔。这边头上呢又重一些啊，再多点2笔。啊，是不是啊？注意这个，它上去这个劲儿啊，要体会一下这个劲儿啊。好，那么继续啊，同样啊这一片啊，这一片呢有几片叶子，从这个枝子这儿出来。是吧？它是一个比较深的一个叶片啊，颜色比较深的一个叶片，往里边可以加一点这个吉祥的这个黑色啊，黑色稍稍调一点黑色进来，加点黑色它就会重一些啊。衬一下背面的这个叶子，对吧？把背面的这个叶子要衬托一下，这么上去。对，我用的是吉祥啊。分什么分课呀？不分了啊，不分了，因为已经这么多同学已经买过了，要分其实也能分，但是我不太想分了啊。我要分开卖肯定就贵了，不可能是这个价格。这么技术高超的老师教你们啊，你还挑吗？价格又不贵啊，很难碰上这样的老师了。以后，又夸了一下自己。注意这个叶片之间的一个距离啊，要把控好这个距离啊，把控好距离，以及叶片的这种形状啊，它的一个特点。这个还有点小卷曲，你看看，那么卷进去啊，回头里边呢再加个颜色啊，再加一个颜色。因为我觉得这些课程它们相互之间呢是会有作用的，是有帮助的啊！别以为这个工笔就是工笔，墨骨就是墨骨，写意就是写意，互不相干，其实根本不是这样的。这个理解太片面，对不对？后面还有一片。那么后面一片呢，它被这个什么挡住了一下啊，被这个芦苇叶子挡住了一下。哎呀，不应该画后面这一片啊，先画一半啊，少画一点，画一半。
因为这套课程，你想想，它是永久的回放，对不对？你这个又有什么关系呢？你一直都能看啊。比如我今年我一年我就专门看这个摸骨部分，明年我再专门看血液部分，后年我再专门看这个动物部分，谁能拦得住你呢？对不对？这已经非常的划算了，已经会非常的划算的。好啊，那么这一组叶子啊，我们给它完成了啊。下面呢，这个叶片呢，我们先放一放。我们要把这个芦苇叶子稍稍给它画出来啊，芦苇叶子。那么首先呢，我们就从这几片主要的，它其实我们看一下啊，它其实是3片这么平行的这个芦苇叶子啊，3片平行的芦苇叶，对吧？先是画在这儿，然后一支这个像一支穿云箭一样啊，从这儿破了一下啊，底下有一支破了一下，上面2支从这个3个叶中间这么穿上去啊，那么把这个画面又进行了一些分割。那么现在我就缩小一下，哎呀，缩小一下，不能太大了啊，不能太大了，太大了回头大家看不清了。我们要看好位置，一定要找好位置。每次我一放大了之后啊，有时候不想放大，为什么？一放大了，有的同学跟画就容易画大，明白吧？就容易画的个头太大了。像那天的小燕子，是不是？老师就放的特别大，让大家能看得很精细。结果一交作业来，人人说自己小燕子画大了，是不是？好。来调赭石，不用勾，全都是墨骨。老师说了要改成墨骨，那必须得是用墨骨啊，说1不2，咱不勾啊，一点也不勾。找一支毛笔啊，画叶子，没有小号毛笔了呢。你现在问我花是怎么调的，我要跟你没法说了啊，这个过程是不是1、2句能说清楚的？关键的地方没看到，还问了一个关键的问题。好，调赭石。那么这个赭石你看非常红，看到没有？这个颜色不能直接用啊，不能直接用。调一点淡墨进去啊，或者调一点这个黑色进去，我就直接调一点黑色进去啊。这个又稍微太黑了一点啊，再加一点赭石，反正多一点没关系啊，因为这个芦苇叶还挺多的啊。哎，加水，不能太干啊，千万不要用的太干了。调一调，搅和，再调一点这个土黄，哎，调一点土黄，哎，你看这个叶子啊，调了一点土黄之后啊，这个颜色就好多了啊。哎，又一个盘子，对，我每天盘子可老多了啊，不厌其烦的刷来刷去的，我特别喜欢刷盘子。你就把这个脏东西清洁干净了，心情特别爽，特别解压啊。在家我就老拖地、刷碗，舒服得很。想买颜料，回头我那个橱窗里好像有，好了啊，调好这个颜色，我先试一笔啊，把老虎涂好了再交墨骨作业。作业画的挺好啊，菊妹同学画画是真不错啊。
特别的踏实啊，一笔一画的啊，他用的线的感觉特别好，可能跟他练习书法有关系。好，那么注意这片叶子啊，它离的纸的边缘比较近一些，起笔的地方啊，稍微比这片叶子高一点啊，高一点，它有一点旋转的感觉啊，有一点旋转感，看到没有？它是有一点旋转的感觉啊。那么画这个芦苇叶是比较快的啊，毛笔可以选一个大一些的啊。颜色不要太干啊，千万不要太干，不要让它干的太快了啊。如果颜色少呢，它干的就会比较快一些。那么转折的地方大概是在剩下的这个纸啊一半的地方啊，一半偏上一点的地方啊，或者一半的地方都可以。那么它有这种扭转的一个感觉啊，扭转的一个感觉。哎呀，不敢当啊，暖男我是真是不敢当啊，我顶多也算个直男吧。属于这种有这种直男癌。好，下面要转折了，同样水线留好啊，水线留好。哎，这么一个感觉啊。然后呢，像这个啊转折的地方这一块稍稍加重一点，对吧？稍稍加重一点。好，千万别让它干了啊，因为这个干的可能会比较快。加一点颜色进来，就为了阻止它干。再把我们刚才画花用到了这个白色的毛笔拿出来，背面转的地方，把白色撞一点进去。这个白色如果已经变粉了，你需要重新调啊。你的白色如果已经变粉了，那么最好重新调一下。如果没有呢，你就可以凑合用。中间部分啊，来两笔，看到没有？来两笔。好，再把这个绿色啊，刚才这个绿色啊，你笔尖调一点水啊，淡淡的水啊，装一点绿色进去啊，说明这个叶子没有完全的干枯，对吧？在底下的地方啊，有选择性的撞进去一点点，上边也可以啊，稍稍有选择性的来一点，别多了啊，千万别多，哎，来一点就可以了，可以了啊，这个就可以了，这一片叶子就好了。下面啊，我们再往下面啊，往下面再把下面那个叶子，老师问什么了？希望感觉老师有自知之明啊，哈，这一点自知之明其实也是说我的人比较多啊，说我这方面说比较多，我才明白啊，不然我不知道，我没有这个自知之明，我根本不觉得我是直男啊，以前。
直到说我的人越来越多，我才自我怀疑了，开始。好，这片叶子啊，它其实画的有点平行啊，我觉得啊，稍稍有点平行了。其实用这几片叶子，用这种写意的方式画出来啊，带一点飞白的感觉，它也挺好，其实也挺好的，也没有必要画的那么工细啊，稍稍带一点飞白，其实也挺好看。陈木老师说什么？说我直男吗？哎呀，好多人说我直男。得罪的女生比较多。经常得罪人，不好。对，就有啥说啥啊！看，再轻轻的刷一点白色，轻轻的刷一点白色，上面这一块，要刷多了，千万别刷过了啊！就了解我的人呢，就能包容我；不了解我的人，他就包容不了。觉得这人真傻，不会做人。点评作业一点不客气，什么上来就说问题啊，都没有套路啊，没有。你看看啊，那个点评作业那个系统，它只能是3分钟，只能是3分钟。那么我一讲，有时候一讲就讲多了啊，我经常3分钟都不够，我得点2条，有的一张作业，经常我得点2条。那么你想想，大家交的作业，我光点评作业，我每天得点几个小时。但是有时候啊，这个说这个一提到这个话的问题呢，咱就是滔滔不绝啊，就是控制也控制不住自己这个嘴了。平时就没什么话说，一跟画画相关的啊，要聊点子上了啊，那可来劲了。就以前我有一个室友啊，我以前在大学工作的时候，我那室友是中央美院的，也是一个高材生啊，非常好。那会儿我俩就合租啊，合租我俩，那天天晚上可得劲了啊，就讨论各种这个画坛的各种问题，啊，各种这个名家的，有时候讨论一些八卦新闻，有时候讨论一些这个画画的一些特点呢，就是这样啊，可带劲了。两人互相学习啊，那是我一个好朋友，真是一个好朋友。工作能认识这么一个朋友，真是太值了。现在去成都了他，哎，是重庆啊，去重庆了。他还有个女朋友啊，他一个女朋友是一个，他一个女朋友也是央美的，也是学画画的，但是学油画的，那也是一个学霸。每次一来，那我们3个人聊了就可嗨了啊。晚上经常就聊一些各种，有时候聊学术，有时候聊这个名家八卦等等，聊可嗨了。好，那么把这边的叶子，这个叶子好像小了一点，再画大一点。这个叶子给它加大一圈。
底下种一点。那特别开心啊，天天过得老开心了。那段时间真是过得特别舒坦，又没什么压力啊，天天在学校里上班，高校里边待着，刚去啊，年轻人刚去，虽然平时课是比较多，有点累，但是还好啊，还好。平时又能画画啊，干的都是自己喜欢的事儿，对吧？然后还有2、3个挚友这样的，还有一个好朋友啊，我走之后他都当上系主任了，便宜他了，我还在那儿就没他什么事儿了啊。因为他来的比我晚，资历没我老，学历也没我高，但是也是我一个好朋友，画的挺好的，画的特别好，画山水的一个老师。回不去了啊，回不去了，一个萝卜一个坑啊，走了再想回去就难了啊。那个他呢，那会儿就也经常上我们这儿来玩啊，他跟我们住的小区挨得比较近啊，晚上啊经常来玩。我们3个人就一起，有时候就喝点小酒，然后呢，再3个人来一个这个即兴创作啊，一人画一点，就是这种笔绘啊，整的老有意思了。注意啊，把这一块的空白，这一块的空档啊要注意。空档读一读，这边也是啊，这边还有向外的，或者好像是外面往里边来的啊，稍稍读一下。用的仿古的，对，仿古浅仿古啊，有一点浅仿古，浅仿古的这么一个卡纸，软卡。稍微读一下。好，那么接下来继续画这个芦苇叶子啊，芦苇叶子又要买什么东西啊？小黄车里没有啊，小黄车里没有，没加，老板也不卖，咱也没加。好，那么这个叶片啊，这个叶片你看看，这上面首先有一片这么垂下来的，它是在前面，所以啊，我们只能是先把这一片啊，这么垂下来的这一片，我们给它画出来，那么找准它的一个位置，大概就是在这个花的这个分叉的这个里边，对吧？你就用这个2号链接，我橱窗里2号链接那个熟宣纸就挺好用。熟宣纸说实话比这个卡纸好用啊，还没有这卡纸贵。我是
一个是今天没来得及裱板子，另外一个呢是直播的时候啊呈现好一些，因为这个比较长，我裱板子不好裱。它为了直播的时候呈现好看一些，所以我用了这个卡纸。正常我喜欢用这个宣纸啊，宣纸它效果好一些。稍稍来点绿啊，稍稍来点绿，再来点白。所以大家如果是练习的话呀，你就可以用这个宣纸画。白色不要太多啊，不要太多，多了一点，吸走一点。好了，来，那么这个芦苇杆啊，芦苇杆它是这么上去，上到大概这个地方啊，它是这样的。哎，画下来。它这个芦苇画的非常的细致啊，画的很细致。那么这个它其实是有那个皮儿啊，给它裹起来了，哎，所以它比较粗，比较粗。往上去了之后，你看看这个皮儿呢，好像就掉了。那么画芦苇，注意它也得有这种像竹节一样的啊这种感觉，像竹节一样的这种感觉啊，要给它画出来。颜色不要太重啊，这个颜色啊不要太重。你看同一个颜色啊，也能画出这种深浅啊，也能画墨骨啊，就是这一点好。你看同一个颜色，你只要它积的颜色比较时间多一点、长一点，它也能分出深浅来，对吧？那么像这个芦苇杆这一块啊，它有那个皮儿呢，它稍稍的给它绿色稍稍过一遍啊，稍稍过一遍。那么这一块呢，它偏绿一点啊，偏绿一点。中间部分用白色轻轻走一笔，白色啊轻轻走一笔啊，轻轻的走一笔，哎，这种体积感呢也就出来了，明白吧？这个卡纸的话你就不用裱了，卡纸你就不用拿去裱了，卡纸还裱什么呢？对不对？卡纸不用裱了啊。如果是这个宣纸啊，如果是宣纸你要裱的话，裱之前你用这个胶反水刷一遍胶反水，把这个表面的颜色给它固定住啊，轻轻的刷一遍胶反水啊，把它的颜色固定住，然后呢再拿去裱，否则的话，裱画师傅跟你往锅里一蒸啊，有时候会把这个颜色或者一上墙刷水的时候。容易把你的这个颜色给你刷掉啊，会浅，明白吧？所以，如果是这个工笔画，你要拿去裱画的话，一定要注意这一点啊，一定要注意这一点。拍了仿古不知道是你问一下不就知道？问一下，你问一下客服啊，是深仿古还是浅仿古啊？你就买浅仿古就可以了，别买深仿古，太深了。自己问一下客服。画这个芦苇叶，你看是
在行笔的过程当中啊，是圆中见方啊，不要太圆润，太圆了就没有力量啊，太圆了没力量，要圆中见方的这种感觉。啊，圆中见方的这种感觉啊。正好是穿着这个花啊，穿着这个花这么过来。有一点这种写意的感觉啊，用笔呢就灵活一些，它会松一些啊，会松动一些，你看，不至于太刻板啊。所以呢，写意画还是很重要啊，需要练习。那么练习了写意画啊，练的它的有些地方可以用到这个墨骨画上的这种笔法上来啊，用笔的感觉，你可以遵循一点啊，遵循一点写意画的这个特点。那么到这儿啊，这边它是有一片这么翻过来的，正好给它接住啊，要给它接住，明白吧？有一点垂落啊，有点垂落感。哎，有一点垂落感。好，继续画上去啊，画上去，把这个芦苇杆啊给它画上去啊。那么这个啊，老师这支笔用的比较大，你们可以整一支小一点的啊，小号的笔啊，画上去。上面一节正好就在纸的上方的中间部分啊，注意它的节的一个长度啊。下面两节短，上面一节呢比较长一些。那中间部分可以从这儿开始。哎，给它接一下，对吧？再补笔，补笔的同时，哎，你看这一次我蘸的颜色比较多啊。补笔的同时呢，我来把它的一个体积感给它找出来，就这样一个感觉啊。又把自己画出去了。刷胶反水，对，我刚说完啊，裱画之前你最好刷一遍胶反水，固定颜色用啊，就像画素描要喷那个定画液一样啊。画油画它也是要刷的啊。那么油画它画完，它同样也是刷一遍油，刷一遍油来保护这个颜色啊，是一样的道理，是一样的道理。稍画，好，再往上去啊，这一节呢又稍微短一些啊，又稍微短一点，它有一定的弧度，稍微往里去了一点了啊，杆稍微画的粗了一点点。好，大致呢就先这样啊，先这样，
把这个结的地方加重一点就可以了啊。先这样就可以了。哎，整个这个就画好了啊。然后把叶子啊先加上面这一片，因为下面呢它是有小鸟，有个遮挡啊，要把小鸟画完之后才行。那么这一片呢，它是这么长出去了啊，长出去了。直接就给它画出去啊，让它垂落下去，稍微还可以回来一点啊，稍微回来一点，让它，哎，垂下去，回来一点，对吧？那么背面这一块啊，国画用定花叶啊？不用啊，国画怎么用定花叶？定花叶是素描用的啊，国画用胶反水。你听半天，国画用胶反水啊。然后这个背面呢，稍微用这个白色，淡淡的白色，补一点，哎，撞一点进去，自然而然的撞一点就可以了啊，别撞多了，就可以了，不要弄太复杂了啊，不要弄复杂了。那么这片叶子啊，它也是有一个面儿，上面这个面儿颜色可以重一些，可以重一些啊。好，等它干了之后啊，这个芦苇叶子啊，你可以稍稍勾一点这个线啊，稍稍勾一点线啊，中间这根线稍微勾一下，它就显得更好看一些啊，显得更好看一些。那么下面再把这边的这个叶子啊，再给它穿出去啊，底下不还有一组叶子吗？啊，底下还有一组叶子啊。穿出去之后，我们可以把这些花呀、枝子呀全给它画完啊，画完。稍微往前去一点啊，我缩小一点，太大了放的。定花叶用于素描，对，定花叶是用素描，油画呢是刷油，国画呢是刷胶反水，明白吧？因为它们的媒介不一样啊，媒介不一样。画过一阵坦培拉啊，但是不知道正宗与否。可能没有，肯定没有那个咱们以前不子阳老师啊，子阳老师他是专业选手啊，他是专业选手，他那个就画的比较正宗。学油画就刚要学油画啊，就出事了啊！赶紧找子阳老师呀！啊，子晨老师，他准备开了，好像啊。
他跟我是好朋友，我俩关系特别好。他是这个油画的这个高阶的负责人，我是国画高阶的负责人，所以我俩关系平时天天在一块儿，关系挺好。啊，他是美术啊，不是油画，是美术。可以勾啊，你不要着急啊，你先别着急啊。芜湖起飞同学啊，这是安徽人啊，先别着急嘛，画完跟着老师一步一步的走啊，最后会来到这个程序的啊，会来到这个程序的啊，不用着急。哇，画那么多呢，磕磕碰碰。我这个课程，你能磕磕碰碰走完啊，你再回头再来看啊，等你走完这120节课，你回头再来看，你这个进步啊，肯定是飞跃性的。只要你有这个怎么说，有这个恒心啊，能够坚持下来。虽然磕磕碰碰，但只要你坚持下来了，绝对是能有收获啊。好，把这个小叶子终于画差不多了，最后一片。这个课程买了绝对是值的，这个课程。老师开了第1期都没有勇气开第2期，你想这课程得多值？开第2期的勇气我现在还没有啊，着实是有点累，这比跟他上班累很多。操心的事儿太多了，你看看，天天还得发个海报，还得做个海报，还得通知大家上课。以前都是学管干的事儿，对吧？还得点评作业啊。那么以前哪管这些事儿呢？就是让人家给干了。现在都得自己亲自动手。白色啊，从这个地方走一走，走一走，走下来，好了。那么几片芦苇叶子，暂时咱们先这样啊，暂时先这样，别慌啊。老师说的是暂时呀，回头咱们再一勾啊，它就完美了啊。但是你如果是先勾的话，你勾不好，明白吧？
先勾的话，你勾不好啊，先这么像写意画似的这么写出来，干了之后沿着这个边勾，你能勾好，明白这个意思吧？再来添叶子啊，继续添叶子啊，这边的这个叶子还没添出来啊，还有这个花枝啊、枝子、枝干等等这些地方。哎，那么看这个枝干，那上面它是绿的啊，到下面被这个挡住了，它马上就变了，马上就变成木本的了。现在是个草本结构，马上就变成木本的了啊。那么这片的叶子该添的要添。咋的了？我哪叹气了呀？没有叹气啊，我今天都不咳嗽了，没有发现吗？今天都不咋咳嗽了，今天这个上课就上的比较的稳定，情绪比较稳定。那前2天那个上课老是忍着呀，强忍着这个咳嗽啊，那个难受死我了。所以前2天都没打广告，没发现吗？那一句废话不想多说，那就是没什么问题啊，整了点药啊，还可以啊，没问题，几乎没啥问题。让医院含内挣了我几百块钱。好了，起码80%差不多。特别奇怪啊，不去不好，去了就好了。其实药也没怎么吃，就吃了2回，还是今天才吃。昨天看完回来忘吃了。有的叶子片呢，稍微加一点这个赭石进来啊，加点赭石进来，像这种反面的感觉啊。笔尖稍微带一点赭石就可以了。那么这里边啊穿插的这个叶子啊，我们想一下啊，我们前2节课画的那个叫什么菊花那个叶片啊，我们按照那个感觉，那么里边它有很多穿插了很多什么，穿插了很多深深浅浅的不同的颜色进来，对不对啊？那么里边我们也给它穿插一下啊，所以呢，我们稍稍往里边再调点颜色啊，让它丰富起来，层次感给它多起来啊。调一点黑啊，调了一点黑，调一点蓝啊，调一点蓝，这个美蓝呢，好，这个颜色又重一些了。看现在两边这个颜色不一样了啊，往里面去，从这里边啊，让它在后边背后的这片叶子
可以稍微让它重一点啊，对吧？那么整个它的一个层次感呢就会丰富一些啊，不至于太平啊，否则呢这一片叶子都颜色都比较接近啊，都比较接近。那么还记得吧？上次画的那个菊花的那个，它有些叶片它直接用了淡墨啊，比如说那个小的白菊花啊，白黄的那个，它是用了这个墨色来画那个叶片，小叶片。嫩的呢，它是偏黄一点，对吧？正常的是这种绿的，还有的偏蓝一些啊，深色一点的就偏蓝一些，像这样的啊，可以偏蓝一点。那么整个它的这个层次感呢就能丰富一点。比如到下面这边还有一片，也是这个颜色的啊，深一些。所以啊，画画我们临摹过的东西，它有什么特点，你要记住，你自己可以总结一下啊，总结一下。那么今天我们是改画，对吧？这不是说是一个原创的这种墨骨画。那么我们改画，我们是不是可以把之前学到的啊，稍稍呢，如果记住了啊，就可以用上了。比如说这个背面它又有一片啊，又有一片，那么在这个缝隙的里边，我再重一点。监督我呀，还得监督我呢，不用监督我啊，我会很卖力气的啊，不用监督我。那么这一片它是这一片的这个前面部分啊，其实是这一片的前面部分。我这个课真是还需要监督吗？我不会偷懒的啊。监督我打没打广告是吗？好，那么这边啊，我觉得这个空啊稍稍有一点大啊，我在这旁边再加一点呢，再加一片吧，加半片呢，露一点，露个小尖儿，露个小尖儿出来啊，片小叶子嘛。都差不多了吧？都画到了吧？好了，那么下面呢，继续啊，用这个赭石啊，因为上一周这个业绩不达标，上一周业绩不达标，身体原因有可能是。接住啊，接住，看到没有？要给它接起来，要能接了起来啊，不要接不起来就麻烦了。要给它接起来，它是从这儿到下面啊。那么这个是变成了一个什么木本结构了啊？它又变成了一个木本结构。那么用笔的时候，可以方折一点，没关系啊，不用太直。它画的比较直，你可以方折一点。那么木本结构，那么我们笔尖可以点一点什么？猫头鹰才来吗？你是来接替峨眉的吗？整一点这个墨啊，淡淡的墨呀。撞入进来啊，那么木本的啊，我们给它撞一点颜色，撞点墨色，看到没有？还有一点刺啊，给它带出来。那么这就是有木质的感觉了，对不对啊？有了木质的感觉，那么上面呢就是这种草本的这种感觉啊，两个是不一样的啊。
然后它从这木本的上面，它又长出这种枝子，枝子呢又是草本的啊，这就是这个叶片的这个小枝这么过去啊，这边也有，哎，这边也有啊，这么上去，还能撞一点什么颜色？撞一点红色进去啊，撞点红色进来，就画花瓣的这个红，撞一点进去啊，从边上来一笔，是吧？然后它又是有这个小枝子啊长出去的，穿插出去啊，让它穿插出去。这个里边还藏着一朵花，看到没有？里边藏着一朵正面的花啊，藏着一朵正面的花。所以有时候正面不一定是主角，对吧？像这一朵花，背面成了主角啊，正面呢不一定是主角。那么它的一个意境啊就不一样啊，意境呢又产生了这种变化，对吧？节外出枝，节外出枝。好，那么我看看，那么这朵花它其实枝子是从哪儿来？从这个下面过来，从下面过来的。它从下面过来啊，我们可以先把花给它画一下啊，先把这一块的花给画一下。那么第一朵花没有看到的同学啊，现在呢我们要画第二朵花了啊，可以看一看，可以看一看。第一朵花，如果你错过了，那么我们来画第二朵花，你要注意了啊。第二朵花呢也比较漂亮，是一朵正面的啊，有一点犹抱琵琶半遮面的味道。同样是白啊与这个红，白与红相撞的这么个颜色。再调一点颜色吧，颜色不够了。好了，继续啊。呀，刚才忘喝水，让你们忘喝水点赞了，是不是？想起来了，但是已经来不及了。这朵花跟它的一个高度相比要矮一点，高度上啊稍稍矮一点啊，不要是一样的一个高度啊，要注意，稍微比它矮一点。那么花心的部分基本上是在这一块啊，在这一块啊，这片叶子起笔的地方是在这儿啊，这朵花瓣啊起笔的地方是在这儿。我放大一点啊，那么整个的位置就在这一片。那么现在这个位置呢，就应该好找了啊，好找了，是不是啊？老师入坑，自己还越挖越深呢。怎么办呢？出不来呀，没办法。来，那么这个花瓣啊，它是翘起来的，这样的一个感觉，对吧？那么它是翻转过来的啊。那么这一面呢，这边又有一片是这样的，上面，哎，有一片翻过来，它是这样的。
把这3片啊先确定好位置啊，先确定好位置。这个你完全可以画出去也没关系啊，画出去也没关系。好了，里边颜色可以重一点。重一点啊。那么这一块啊，其实要处理的这朵花，我们要处理的不要太过于清楚啊，要虚虚实实的。你看这个一撞色啊，它就有效果了，对吧？颜色一撞，它就有效果了。上面轻轻的撞一点啊，这边轻轻的来一点，哎，这么轻轻的点一点进去啊，稍稍给它搅，往这里边搅动一下。如果觉得粉了，再把白色啊再点一点，再把它撞到边缘去啊，撞到边缘去，对吧？那么边缘呢就形成了这种红色的感觉了吗？明白吧？那大家一定先仔细看啊，先仔细看，学会了啊，先看会了你才能学会啊。好，里边这个花瓣啊，注意啊，它是有好多的这种褶子啊，这个花，所以呢，它里边有深深浅浅的这种变化，都是因为它的褶皱。比如它这个花瓣的形状，它可能是这样的，然后呢有一个褶子啊，然后这是这么一勾，那么里边颜色又有深有浅，对吧？那么如果正常画工笔，我们就是勾完之后往里边一染色啊。那么现在呀，我们整体给它涂上，涂满。想留一点水线也可以啊，画法很多。不想留就给它涂住啊，涂住之后我再来撞色嘛，往里撞色啊，再来。哎，它不是好了吗？然后这边啊，这边前面的部分啊，稍稍的给它盖住。盖住它。好，这是一个花瓣啊，这是一个花瓣。那么继续啊，我们继续画这旁边的。那么说了，这朵花呢，它已经被遮挡的很厉害了啊，所以它不需要你画的特别的清晰啊，不需要画的特别清晰，太清晰啊，反而它是这个起到反作用，那么这边啊，它连接着啊，又有一个翻转，你可以给它来一个翻转啊，用颜色转，这回再撞一点。那么里边呢是用这个白色多一点，你可以采用这种接色的方式。它的白色呢就会多一些，然后呢在底下再撞入红色，来回转换啊，这种方法来回颠倒的，正的用，反着用，颠倒着用，那么一个技法就变3个技法了，明白吧？好，这朵花，那么外圈的这个花瓣呢要清晰一点啊，里边呢可以糊涂一点啊，没关系。到了外圈咱们要清晰一点啊，得有个花瓣的样啊。好了，那么这个花瓣它是比较大的啊，
整个姿态要给它画出来。先是白色，哎呀，应该先用红色是吧？用反了啊，没事儿，既然这样了，我就用啊，先用白色画出来。那么还有这种翻转、凹凸不平的这种感觉啊，有凹有凸，这个花瓣，还有褶子。那么这些通通，那么现在我们是反过来了，正常的我们是红色画完再撞白，效果会容易出来一些啊。现在呢，我们先来红色也可以。看这小点儿点的啊，这小笔用的，是吧？这不也能出来吗？对不对？也能出来啊，尖儿的地方重一点，往里带一带，里边重一点，边缘的地方加一加，不要加太过啊。该是白的地方上白啊，再把白往里点，两边一点，中间一挤啊，这个红红的这种水印，这个就出来了。再挤一下啊，再挤一下，这边也挤一挤啊。小技法要灵活使用啊，灵活使用。好了，那这一片呢，我们就采用这种正常的啊，正常的，可以稍稍再用一下接色法，接色法也可以嘛。但是不明显了，那么我们再把白色撞入进来啊。白色撞入进来，这不就有花瓣的感觉吗？比较细碎哈。被培训了我就被培训了3句广告语，我没有啊，我打广告这个是比较失败的一件事情啊，在公司里也是比较失败的一件事情。他们非要我其实就适合幕后啊，对吧？非得把我往前推，我其实比较单纯的，就适合教学啊，非得让我做那个体验课，像那种啊，就比较麻烦一点。因为这个我不擅长嘛，每个人尺有所长，寸有所短，对吧？这不能性格不一样啊，不能硬逼。但是现在为了谋生啊，是只能自己逼自己一把了。但是确实，咱课我个人认为啊，咱课是没有问题，对吧？是直的啊，是直的。这个课起码，这个价值啊，起码按照之前那个你们报名的那个水平啊，起码后边还得再加个0，都得多，是不是？如果是按照之前公司的那种宣传，那就厉害了啊，那这个课得卖老贵了。好，往下来啊，往下来，这个已经有特别明显的这种，这朵花比这朵花还好看啊，感觉还不错啊。要注意啊，这个缝里边
要把它的层次感画出来。那么到下面后边的这个花瓣呢，其实比较简单了啊，比较简单。那么它的一个作用其实是一个是填补这些空隙啊，明白吧？填补空隙，并不是要画的多美了啊，已经这朵花呢已经不是需要画多美了，它的作用是填补一下这个空。这边，那么花，你看有一个什么规律呢？红的、白的、红的、白的、红的，是不是？啊，红的、白的、红的、白的、红的、白的、红的。画牡丹是不是也是这样啊？画什么其实都是这样啊，都是这样，一定要有这种节奏感、层次感，它才能出来。你看这红了，这红了，那么就平了，那怎么办呢？肯定是这儿要白一点，明白吧？教给大家的都是原理啊，白的红的，白的红的，是不是？那么它的这个就出来了啊，这个感觉就出来了，层次感就有了。那么这边浅，那么这个底下这个缝里面也给它填深一些啊，给它填的深一点，填的重一些。稍微吸一吸，别吸得太厉害了啊，往这点一下，哎，点一点白进去啊，白也不能多，多了就不红了。重新来啊，稍稍点一点。所以笔上蘸的这个白色很关键。你看老师刚才蘸的比较满的，因为画下面，所以刚才一点歘一下全流淌下来了，对吧？所以好多同学那个花为什么画粉了啊？最后很粉气呢？就是这个白呀一下撞太多了啊，明白不？知道吧？花瓣反面也可以用红色，也可以用白色，可以啊，都可以啊。我说了，这朵花不需要你画的特别的清晰的有一个花的感觉啊，它大致有个花的感觉就行了，不要需要清晰的一半一半的这种感觉，明白吧？你看现在这样的这个就挺好的了，就挺好的了。好了啊，我们再把上面的这几片叶一夹啊，夹完之后，下一节课小鸟一画。然后该勾的一勾，花蕊啊该点的一点啊，花蕊该点的一点，还有这个下面这个蓝色的花啊，那么有没有同学做了葛粉呢？无所谓白不白，你只要记住老师说的啊，黑白这个红白相间就行，明白吧？不需要是哪个是正面，你告诉我这哪是正面的，哪是反面的，你可能也不知道。只要这一朵清晰就行，这一朵不需要。我自己也不知道哪是正的，哪是反的，对不对？反的它是白的啊，正的其实就是花的里边，因为都是花蕊是点在这儿嘛，对不对啊？所以白色的它其实都是就是或者是花瓣的尖儿的地方啊，这是一个花瓣，它的外圈是比较白的，内圈比较红啊，里边比较红，外边比较白，然后翻过来的会比较白一些，明白吧？不用分这个正反啊，真真假假，虚虚实实，就是这样啊，就是这样。画粉的不知道原因，这回知道了吧？所以我点这个作业的时候，好多同学都是这一个问题啊。最后那个花，那个菊花花瓣都是粉粉的，都是粉粉的一个颜色，就是你那个白冲的太厉害了，把这个红啊又给冲回去了，那么整个的颜色又平了啊，明白吧？好多同学都不知道问题出哪儿了啊，所以点评作业也是不是很重要？老师给你一讲啊，你就知道这个问题出在哪儿了。我一看我就知道你这个问题出哪儿了。这上面怎么还有一个小芦苇啊？还有一个小芦苇叶，
啊，这还有一个芦苇杆呢，是从这儿出来，然后呢是留给小鸟的啊。哎，再把芦苇杆画一画。可累了，还得点评作业。对呀，那几十张作业，每次一点评，一张2、3分钟，就得一般都得1个多点起步啊。有时候交的多，现在2群了啊，交的多，要不以后这样，我现在多少单了啊？咱们现在一共卖多少份了？257，现在才257。一个群，咱们学习群一个群是200人啊，2个群现在是2个群了，400人。400人以后，咱们这个400人以后购买的这个作业，咱们点评就不点评那么多了，好吧？先到先得啊！400人之后的，咱们就我精力这确实有点累啊，咱们就少点点啊，点一半。买了还，只要你是在1群和2群啊，我都会给你点。那么3群、4群以后啊，就少点一点，按照先后顺序来啊，不然搞不过来了。现在有一点啊，上点评课不还得一张一张的点吗？一张画下一节课下来也得2、3个小时，差不多都一回事儿。到后期啊，后买的咱以后就少点点啊。确实，这个点评作业还以前一开始没意识到这个问题，明白吧？一点儿没意识到。就好多事儿没想明白，没弄明白啊，就开课了，就被催促着，着急忙慌的啊！现在天天半夜，你看我天天半夜都在点作业啊，都是等孩子睡着了，都晚上点到1、2点，给他点作业。要么中午趁他们吃饭啊，我抓紧时间点一点，都是这样的啊。这钱挣了多难的，多辛苦。你看我群里边都是大半夜在给大家点作业，我都又害怕那个作业一点评完，他会不会发消息会吵到大家？哎，但是后来确实管不了那么多了，总比没给大家点强啊。因为有的同学他有时候会催我啊，会，特别是新进的同学，他有时候不知道老师这个点评作业的这个时间呢，他有时候放1、2天了啊，看老师没点，他就有点着急，就会问一下。那么有时候所以我基本上都是，一般啊，我不让他超过2天啊，我都是晚上啊再点，还得给大家做个什么，做个海报啊，通知大家上课，对吧？太复杂了这个程序啊，以前这些活都是大家分着干，对吧？在单位的时候。不觉得啊，不觉得，现在都落一个人头上了，真是不容易啊。周一天白天下午直播点评啊，我白天我要有这个直播的时间呢，我就给大家把作业点评了，是不是？你看我晚上上课有没有听到我孩子嗷嗷叫的？都是被关到另外一个房间去了，就怕他们吵。
两人老掐架。每天晚上上课，我媳妇儿就给他们带到另外一个离得最远的一个房间。对呀，两孩子啊，现在会吵架了啊！小孩1岁多，现在会跟他姐姐吵架了，天天喊。哎，这个残破一点啊，用赭石色稍稍把这个边上啊点一点进去就可以了。好，那么这边还有一个花骨朵啊，还有一个花骨朵，小花骨朵呢，这个颜色偏3绿一点，偏3绿一点。咱们群里边高手很多啊，咱们群里边，哎，高手不少呢。你看，好多同学作业画的挺好的，进步特别快啊。有的同学画的多的同学进步就快。哎，小花骨朵啊，这个感觉注意一下，特别是到了尖上啊。可以撞一点这个红色，尖的地方啊，要撞一点红色进来。尖的地方啊，哎，稍微加一点红色。底下呢，这个花托这个下面这一块稍微加点红色就可以了。这个啊，小花苞，这个小鸟呢，咱只能是留到下一节课画了，这节课是画不完了。小鸟非常的精彩啊，这只小鸟很漂亮，我很喜欢。如果拿不准的同学，可以稍稍的把那个小鸟给起个形啊，课下提前起个形，轻轻的起个形。你最好是在单独的一张纸上起一个形，然后再放在底下，哎，踏一下，或者到时候直接垫在底下，你不踏，因为踏完之后啊，在这个宣纸上它会留下痕迹啊，你不踏也行，直接垫在底下，能看见一点就可以了。下节课的小鸟是一个重点。好，尖的地方啊，同样啊，再点点红色啊。点一点红色。怎么了？颜料好像是之前我放过，然后今天是忘放了，怎么回事啊？
忘放了还是怎么回事？点评作业每周点一次。行，回头人数多了，咱们就开个点评课啊。回头我下午把孩子哄睡，咱们就开点评课。好，那么这个小花骨朵啊，先这样，等干了之后啊，再往里边添这个红色部分啊，添红色部分。现在也不要添，现在添的话有点早了啊，等会都撞一块去了。啊，这还有个小叶子，哎呦，你看看，这还有个小叶子，一个小反叶。啊，一点点就行了，一点就行了。我看看下面，再看一看，我们把下面这个枝子再给它画出来啊。下面有个小枝子，那么这个小枝子应该是这个花的枝子啊，还是个芦苇杆啊？搞不清楚啊，不知道是个什么。先给它画上去吧。这个枝子画的这个位置啊，特别，你看为什么要画这个枝子？现在我缩小一下，我给大家讲讲啊，画面当中的一些这种构图啊，以及画面出现的问题怎么去解决啊。现在如果不加这根枝子画啊，这打了一个很大的一个叉，看到没有？那么这是比较忌讳的。那么它是从这儿出一个枝啊，稍微破了一下，对吧？否则这打了一个很大的叉啊，很难受，看着很不舒服。所以这个地方必须得出一个枝，而且不能交叉到这个点上啊。要是最好，其实咱们可以稍微往这边啊。为什么如果往里边出来又往外边出去？你看从外边出来又往外边出去，这个构图也奇怪，所以不好出啊，不好出。它只能是从这边出，然后呢往这边出枝啊进来，然后往那边出去，就比较合理。如果是从这边进来又从这边出去，它就不合理，明白吧？所以它这个安排的时候，但是如果是从这边进呢，它贴的又比较近啊，这几枝啊，三根线呢贴的又太近了，所以有时候这个如果哪个地方画的不舒服了，要调整起来其实是挺费脑子的啊，挺需要动脑筋的。啊，它就只能是沿着这个边儿啊，稍微要留空隙出来啊。到底下它是比较虚的一种处理方式啊，比较虚的一种处理方式。这边实一点，那边呢虚一些啊。它采用这种方式，这应该是个芦苇杆啊，这应该是个出的一个芦苇杆，不是这个枝子。枝子上面它长那个刺啊，所以呢，它应该是个杆。杆的话呢，虚一点就虚一点啊，就没关系了。它其实就起到一个破的作用，它连画上去都没画上去，看到没有？因为它这个不大合理啊，出的这个地方啊不合理。你看它都没长叶，上面都没上去，也没长叶，对吧？它完全是为了破一下这个地方，然后主要是把这个枝子啊，这个下面还有叶子啊，我们再画一下，橱窗没有18色吗？橱窗有吧？橱窗没有吗？我们把这几片叶子画完，还这个小的花骨朵画完啊。好吧，画完就把这几片叶子画完吧，不然的话这个颜色也就浪费了，还得隔一天。直接先点叶子啊，先点叶子，下一节课再给它穿起来，好吧？那么这个叶子也是啊，用一个稍重一点的颜色，把这个枝子啊，稍微压着一点的，压着一点边，这样是有藏有漏啊，不要每个地方都漏得这么清晰。好。
你看老师这个颜色非常的湿润，你看到没有？那颜色在上面是能流淌的啊。很多同学画的就比较干啊，最后那个颜色呢就特别闷，不透亮，不通透啊，就水少了。所以调色啊，一定无论是画什么，都是要调成一个牛奶状。其实啊，一定要记住啊，这个调色的感觉啊。好多同学那个其实有时候花画的挺好啊，有时候这个叶呢又画闷了。有时候叶画的挺好，比较放松，花呢又画闷了，就调色老是要靠碰运气，就是没有掌握好一个准确度啊，老是靠运气的话，那就比较麻烦嘛，对不对？所以还是需要注意一下的。来，下一节课把这个小枝子一穿插，然后把剩下的部分呢给它画完啊。不然呢，下节课没什么事儿干了啊。那么下节课如果有你有葛粉的同学啊，可以把葛粉做一下。我们下节课点一点葛粉试一试，好吧？如果没有就算了。这其实要不要葛粉都行啊，点一点也行。不点的话呢，等我找个机会一定要把葛粉用一次啊。如果没有，那么等下一次我提前通知大家提前做一下，咱们用一下。体验一下葛粉与太白的一个区别，好吧？葛粉与太白呀是有非常大的区别的啊。好了，早点下课啊！瞅今天小目标完成了吗？今天小目标完成了啊，正好完成小目标。周几上课？每周的2、4、6日啊，2、4、6日晚上7点，大家可以看一下。有新来的同学呢，可以点击老师的头像加关注啊，进到咱们的粉丝群里边。上课之前会给大家通知，并且会发到这个案例信息给大家啊，案例的信息给大家。那么橱窗里的2号链接啊，需要买熟宣纸的同学，你就买2号链接这个熟宣纸就行了啊。这个就是老师用的，平时用的就是这个熟宣。因为我看了一下它的包装啊，跟我用的基本上是一样的，所以呢，我就给大家上了一个链接啊。我把那个纸拿出来给大家看一看啊。葛白就是葛白呀。你看老师啊用的其实就是这款纸，你看到没有？就是这款纸啊，也是15张的，看到没有？北京易宣斋的啊。那么这个纸你看看，它是有一点，能看出来吧？是个浅仿古，这个颜色就正好。你看这个颜色和咱们旁边的小图你比较一下，这个底色颜色一样的，对吧？所以我就比较喜欢这款纸啊。其实我是喜欢用这个熟宣画画啊，不喜欢用这个卡纸画画。卡纸的这个颜色啊太深了，而且卡纸没有熟宣好用，画出来效果啊没有熟宣那么好。这个颜色就挺好的啊。我看看我这个就是对仿古清水啊，它写着仿古清水，是不是啊？你就买这个就行了啊。它是15张这么一个小桶呢，包的还挺结实啊。橱窗里有。这个纸以前呢，最早的时候啊，都是将近10块钱一张啊。最早的时候我买的，这2年还稍微现在便宜一些。10年前我那会儿开始画这个墨古的时候，买的都是差不多10块钱一张左右啊。便宜点的8块钱，那会儿稍微便宜点的8块钱啊，稍微，但是那会儿有假的，现在这个好像还可以，你就买这样的就行了。价格我忘了多少钱了，你自己看一下啊。我没太看多少钱，我就看这个包装跟我这一样，就感觉应该是不会有错。表板需要的板子比较厚，你看老师的板子都是定做的啊，普通的你们买的那种画板不行，它一碰水它变形，那种3合板的不行啊。有的普通的那种3合板，它是一沾水啊，它就容易变形。
你看老师的板子是老师自己专门定做的，你看看这个厚度啊，你看看比较厚啊，这个厚度，这都你看得2-3厘米厚啊，所以这个板子它不变形，它中间是有龙骨的，是空的啊，中间是有龙骨的，这个就好一些。但是呢，我是没有链接的，这个我是没有链接的，这都是以前定做的啊，定做的。哦，水胶带，哎，还是大家想的周全啊，我怎么没想到呢？还有水胶带这个事情，对不对？哎呀，好，我下课了，我找一找，我再找一找啊，再找一下。你们还需要什么？我有空了再找一下啊。什么尺寸呢？啊，你说花板呢？我花板的尺寸是多大呀？我量一下吧，不是特别的大啊，有大画板，有小画板。以前这有个大画板，你记不记得？以前我刚开始直播那2天还给大家露脸了，后边墙上有几块特别大的画板，那都是我画创作用的大画板啊。那么这个是不是特别大？你定做的话，你想定做多大定做多大，根据自己的这个喜好来。这个是50宽啊，50的宽，长度大概可能得65吧，得70。70乘以50的，这是70乘50的。首先卡纸还没找着这个我用的这款链接啊，这个老板也不知道有没有，我回头找一下吧。我问他带不带货，他也不带，他说不带，所以我也就本来是想给大家带一下的。我用的这款卡纸还可以，虽然没有我感觉没有首选纸好用吧，但是也还行啊。它目前是我用的比较性价比比较高的一个卡纸了。作为首选卡纸来说，很多首选卡纸不好用。从板子上拿下来，拿刀沿着这个四周啊，用尺子比着一划，把那个纸它就画就取下来了。水胶带拿水喷湿泡一会儿，然后再给它撕掉啊，它就把那个水胶带啊就能撕掉了，明白吧？很好用啊，水胶带很简单，很好用。但是一定要正好能买到这种带龙骨的这种画板，它就会比较好一些。普通的那种小薄板呢，容易变形，特别容易变形啊！我以前就是用那种啊，完全画不了，纸根本裱不平，所以呢，后来都是定做的啊。我那个有一个那个人是专门是他们那会儿是专门呢给一些美院呢送定做画板，所以当时都是统一定做的。我回头问问啊，他可以有没有网上有没有这个有没有店铺啊？回头我再打听一下吧。好吧，还需要啥的？水胶带就是糊宣纸用，糊宣纸啊，就是粘这个宣纸用的嘛，啊。小薄板你自己试试，它能不能变形啊？有可能会一喷水就会变形，你自己试一下吧，好不好？那咱们的课程链接啊，在咱们的这个小黄车的1号链接啊，有喜欢咱们课程的啊，可以点击1号链接，那么可以购买咱们课程的这个高清回放啊。咱们课程也是内容非常的丰富啊，丰富精彩啊。看看老师的实力啊，你就能知道老师的这个课程是差不了的，对吧？自信的吹嘘一下，不喷水它裱不平啊。水胶带不喷水怎么用啊？另外这个熟宣纸不喷水，它只有喷了水之后，它才会平铺开啊，平铺开，干了之后它会收缩啊，会收缩，它才最后就平整了，是这个原理嘛？明白吧？好，那咱们今天咱们的课程就到这里啊，就到这里了。
不需要用毛毡，底下要垫一张纸。WPS 你是买课程了吗？没有买课程是不是？买过课程的看到那个视频就知道了啊。好了，咱们2号链接的纸，买这个仿古色的啊，买仿古的，就是这个啊，你看看有没有这个特制仿古清水。特制仿古清水，买这个就可以啊，这个就挺好用的啊，它带一点点底色啊，不是拿出来给大家看了吗？有一点微微这个泛黄，看到没有？微微泛黄，这个和咱们原画的这个比较一下，它那个底色就比较接近啊，这个纸就可以了，这个纸就很好用啊。好了，那么今天咱们的课程啊，截图你截一下吧，你就截这个吧，截不全了啊，有点长这个尺寸。一卷15张啊，一卷15张，8、9块钱一张吧，好像是。好，那咱们今天的课程就到这儿啊，大家晚安，拜拜。下一节课后天晚上7点，咱们不见不散，拜拜。